大家好，我是小景，又来到海边了。今天准备出来扫点破，太冷了，看一下我的手冻得红红的。今天走的太着急了，拿了一个破的这个手套。哇，这个大大小小的也太多了吧，这个简直了！还有一只这个是毛蟹。走吧，往上面走一点，潮水过来了。这个海水好脏啊，这个没有之前那么清澈。哇塞，这有一个垃圾压在那块大石头底下，怎么扯都扯不掉。我的妈呀！那个是啥？不得了！你们看到一个小小的这个尾巴在这里，哦，会动啊！竟然躲在大石头底下，等一下先拿点水。哇！哇！天哪！石头嘛！哇，这，差点压死它！哇，这是个头大！哇塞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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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重啊那块石头！哇！好了，进来了。哇，估计搁浅在这边太久，饿的都有点开始发飙了。这只怎么着都有个1斤左右。这种的石头嘛，1斤可以买个像这种个头，1斤买个35块左右。这边再看一下。但是这只个螺也是超大，说明它收的这样说。这边是一眼就能看的，它这只就躲得比较聪明，很机智，就躲在这个石头，这个长度跟它差不多，然后它就躲在这边。一般没认真的话都不会发现。哇，水清澈了就看见了，图怪，看一下，这个就躲在这个石头底下。哇，在那，先把石头放下来，就在这个石头旁边。哇，你看，在动，有没有看到？哇，又躲石头底下，它这种的就喜欢这个躲在石头里面。失策，不好意思。我着急找我的石斑鱼，把我的摄影师脚砸了一下，好尴尬。不是石斑鱼，那只是土怪，说错了。天哪，那只感觉看着个头好像应该有个4两左右。那土怪很值钱。这种呢，它就是一躲到石头底下，你就很难再弄出来了，因为它就生长就是在石头堆底下。看一下我的手，都弄红了，没办法，那抓不到我也没办法，算了吧。像这种个头的，那么一只可能可以值个60、70。算了，裤子都湿了，太冷了。去其他地方找一下看，没有就回去了。抓不到，心情都有点不好了。然后没抓到那只，有点可惜了。那也没办法，可能收拾一下心情，找一下看还有没有大货可以出现啊。就个反正失而复得嘛，相继有事就有得的。简直了！哇，看一下啊，好大这个！哇，这个有肉。
男孩好狼狈，大冷天的，衣服裤子都湿了，然后手又被割得红红的。好了，现在带大家看一下收获。太冷了，这个看一下我都死掉了。走，回去收拾一下，看收获。今天收获有点不冷直视，看一下，哇，这只石头蛮好凶的，看一下啊、不错，挺大只的。这边怎么着呢？有个一斤多一个响螺。今天收获就是这些，然后还有一些垃圾，等下带上去扔掉吧。好了，这个准备收拾一下回去了，回去换一下衣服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哦。大家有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点关